唔少人都试过电召855的，但系个电话号码通常转个头就会唔记得咗。有的士司机忽发奇想，竟然谂到喺一张20蚊纸上面印上855的嘅联络电话，又可以宣传，又唔怕客人睇都唔睇就抌咗去。记者尝试根据印喺叉票上嘅电话号码致电查询，有一名的士司机接听，佢就话呢个电话号码有10名司机共用，但系对有叉票上面印上宣传字句表示唔清楚，又否认系刻意利用奇招宣传。不过执业大律师龚正仪就话，呢个咁有创意嘅做法，原来有机会触犯刑事罪行条例。根据条例，任何人冇合法辩解摧毁或者损坏他人财产，意图摧毁或者损坏该财产或者罔顾财产，系咪会被损坏，即属犯罪，一经定罪可处监禁10年。另外，根据现行法例，的士司机需要按标收费，唔可以主动提供折扣同埋招揽乘客。如果有关做法证实同的士司机有关，可能已经触犯法例。 ONTV 东网电视新闻台报道。